在一个家长的一个角度，你最大的 question 就是我明天起步到来的时候孩子怎么办？他们背负很多的其他人异样的眼光，我觉得他们需要很大的勇气做这个改变。 You look properly。 可能我们的环境还有我们的社会呢，对特殊儿童不太了解，我们应该花多一点时间和心思，多一点了解特殊儿童的世界。